好酷哦！那手坚持吗？要了。对，好酷哦！你挡杀真的很难，再小一点，感觉很会啊！没画完啦！他现在讲不了话了，现在。泡泡刮出来。2根吗？太多了啦2根半。你看我，你看我，你说什么？你叫他们干嘛？去跟我们他讲话有质感。你懂我的意思？他刚刚撞到了，跟人家说刀锋蕊，那个人吓到，你这么好笑的吓一下？你看我下吗？酷屁！应该没有问我啊。那你有那么想要吃西卡吗？我不想吃，好酸哦。那你酷屁呀！Hello， 看我这儿。Hello， 来。他不是一来就疯狂的，还没上面就疯狂，他就顺畅的一次。他一脸黑人问号，我大家宣传，他是不是又吃药了？又不正常。难怪我觉得他有点放生干嘛？